其实将爷爷节目的停播也不是一个坏消息，爷爷不用每周像交作业一样马不停蹄的去录制视频，可以抽出更多的时间去陪伴双胞胎。要知道再过三年双胞胎也要踏上回国的旅途了，将爷爷要把更多的爱给到双胞胎。这时有人可能会问，将爷爷节目停播了，那熊猫的热度下来会过得不好吧？这个大家可以放心，将爷爷这边节目停播了，还有宋爷爷这边的视频，现在宋爷爷已经成功摆脱了社恐的影响，宋爷爷独自拍摄的视频都很精彩，每期都有很高的播放量，这样将爷爷也可以把录制视频的重担交给宋爷爷了，一个主内一个主外，将爷爷抽出时间的同时，更重要的是解决乐宝皮肤的问题，这也是将爷爷的一个心意。将爷爷在日记中也提到乐宝皮肤的问题，和中方的专家一起对乐宝皮肤进行检查，发现不是因为皮肤病引起的脱毛，那得出一个结果，可能是心理引起的脱毛，就像宋爷爷忽然多了很多白头发是一个原理。前段时间由于忙于福宝回国的事情，爷爷确实是疏忽了乐宝的感受，现在将爷爷也要好好的和乐宝加强互动，让乐宝排除心理压力问题，早日摆脱脱毛的困扰。